神武它的飞行速度非常的快，高达了6400公里，它甚至在大白天从那智利的公园上空飞过，所有的人全部仰望，想说这是什么样的生物飞过地球表面啦。在看很快的怪物之前，我们先来看一个没有很快的，这个是在智利的圣地亚哥一个公园的上空，接近傍晚的时候，我跟各位讲啊，那时候民众就发现怎么怎么天空有一个飞了一个，这是鸟吗？这好像大鸟哎，而且眼尖的观众朋友，眼尖的当时录影的人也发现说，他嘴巴还叼着一个类似有四肢的一个动物。对，你仔细看到观众朋友看一下，有翅膀哎，你看看，翅膀在这边。对，好，然后还有尾巴，有尾巴。哎，对，然后呢，你看，然后这边。他们发现说，哎，嘴巴可能咬了一个动物。那时候呢，有的人没有办法用拍的，他就直接用画的素描。好，那这个东西飞过去之后呢，开始引起大家议论纷纷。有人就讲说，这个会不会是人形的飞鸟啊，生物？人形的飞鸟，飞龙、蝙蝠，你说飞龙在天，画面中来了，对。大家看一下，你看所有的议论纷纷，因为当时他是在傍晚时分，等于说也类似。光天化日之下，你看有没有很快的飞过去？那有人讲说，可能就是蝙蝠吧？啊、可蝙蝠怎么会白天飞过？欸、你看有没有翅膀？那个翅膀还展翅，有没有？欸、对呀、啊，对，然后嘴巴咬着一个，后面还有个尾巴、欸，哎，对对对，尾巴。好，所以这个东西怎么看就是怎么怪。我们台湾人看了，你看他们当地人还素描，我们台湾人看就觉得怪。可是问题是，他们当地人见怪不怪，你知道吗？嗯，因为在智利，见怪不怪，你表示说他常常出现吗？也不是说它常常出现，应该是说在智利很多怪物常常出现，比方说什么干扁的外星人木乃伊啦，或者是飞行的生物啦，或者是幽浮的目击情报啦，在智利特别多，所以智利的人已经见怪不怪了，因此看到的时候还能够镇定的画下素描，或者是镇定的拿出手机来录。好，刚刚看的那一个类似飞鸟，大概差不多2公尺长，这是目击者，他讲说大概2公尺长。好，那是鸟还是飞龙还是蝙蝠？看官们，你各自解读。不过这回，我就要来一个讲刚刚立刚一直说速度很快的，音速几乎5倍的，就是这个。这是在智利圣地亚哥的一个空军基地，当时他们在做飞行表演。结果呢，有人就拿出手机来录制那个飞行表演的整个过程。结果拍着拍着呢，突然你看到当时他们战机，对他们的战机这个编队飞行。哎，他们发现，在战机的旁边有一个光点，突然就咻，它飞得比战机快啊！等一下，那会不会是智利最新的武器啊？不是，你觉得智利有这种高科技吗？我很怀疑吧。我不觉得有。我跟各位讲啊，因为你刚刚一开始你已经先破梗，你告诉观众朋友它是音速的5倍，你觉得音速5倍智利发展得出来吗？是不是？应该不行。好，那么我跟各位讲一件事情，当时因为有人拍下影片，而且拍下的人很多，所以呢。有一个专门研究幽浮，好，来画面来了，快看一下，有没有？我特别用那个反白的那个地方让你看到一下，它那个速度啊，咻一下就过去了。好，那当然啊，大家会想说，这会不会是什么污点啊？比方说摄影镜头的污点、啊，脏了、啊。可是摄影镜头脏了，也不会有这么快速移动的东西、啊。或者有人讲说，可能就是昆虫啊，来，这个是飞行编队，好，飞机来了，结果呢，你看到没？有一个跟他刚好他们是方向互相交错的，从右边。飞机是从左边飞到右边，而这个光点是从右边到左边，它的速度非常的快。好了，当地有一个专门研究幽浮的一个记者叫做基恩，他认为这个画面不寻常，他一直在媒体上面呼吁说，这个光点一定就是不明飞行物。嗯，有没有？你看飞行编队在飞，结果他是从下面直接扫过去。哦，好了，那结果这个事情在当地越闹越大呀。嗯，我今天会给观众朋友看，就是因为他在智利圣地亚哥闹得很大，后来。逼的智利政府不得不组织一个调查单位来调查哦，这调查单位有来头的 CFAA 哦，好，结果调查的结果呢，他们就收集了当时7段影片，是由不同的7个人拍的，而根据这7个影片去做分析，就测出了这个不明飞行物当时它的飞行时速高达时速6400公里，就是音速的5倍，对呀，音速的5倍，好。但是音速的5倍，这个速度是快，快到很多国家的飞行器的这个都没有追得上，都没有发明到这样的程度。对，那么如果是以绕地球来算的话，它6个多小时就可以绕完了。哎呦，这么快哦！所以这个飞行物的速度非常快。好，可是有人是这样子的一个认为它是不明飞行物，有人就开始质疑。第一，我刚才讲，有人就讲，
那可能就是蚊子吧。有人说那就是一个蚊子飞过去而已啊，然后刚好被你拍到啊。然后第二个有人讲啊，就很嘲讽的讲说，这根本就是外星人派来的蚊子部队。而且呢，还讲说，有人讲说可能就是外星人没错，但是那个外星人长得跟蚊子一样大。好啦，各式各样的嘲讽说法都有。但我必须跟观众朋友讲一件事情，刚刚那个画面你已经看到了，它出现在人家智利空军的飞行联队的下方，跟它逆向而飞，而且人家智利政府是组织了官方的调查小组来做调查，而做出了五倍音速的结论。你认为那些其他持反对的态度的人，跟政府的调查的公信力来做一个比较的话，江博士，你认为他会怎么看？这样子的飞行物体飞行的这么快，你觉得会是什么样物体？是人造的吗？还是外太空来的？有人说是昆虫，但是呢，这些都没有办法得到答案。而俄罗斯呢，在昨天的时候，他们打捞了，打捞什么？湖底下570公斤重的陨石，这陨石打捞上来，是否跟两个月前划破俄罗斯天空当中的陨石是同一颗陨石呢？江博士，先来解答一下，这个飞行器这么快，会不会是幽浮啊？最近这几年来，因为电脑的科技进步，所以我们所接触到的很多拍到外星人跟飞碟的照片，其实都是 CG computer graphic， 就是电脑的图像啊。所以很多都不可信。但是中博讲的这两者是蛮怪异的啦。刚才讲说智利有高科技武器吗？智利没有高科技武器，但是美国有啊，他可以到智利去做实验。然后我们最近研究的一个就是有可能就是说 flying humanoids。就是说在天空飞行的某一些生物，这些生物是一种能量态，它基本上是整个能量态的生物体，跟我们的有肉体的是不一样的了。这是可能性非常的高。那飞行速度会那么快 ,flying humanoids 也有可能，但是比较可能是用美国或英国联合所制造的一些秘密兵器拿去智利做实验。好，另外一个就是当地的飞碟研究人员所讲的是来自于另外一个时空的生物所乘坐的飞行物，这个都有可能啊。所以任何这些不明飞行体要经过详细的鉴定，你才能够做定论。那今天俄罗斯共和国从湖里面捞出一个全世界到目前为止最大的500多公斤的陨石啊，好多人在那捞起来，又称它的重量到底有多重。那大家就想起说，为什么大家捞陨石？因为今年的2月中旬2月15号的时候，俄罗斯有发现疑似陨石，然后有好几千人受伤，大家就在开始找陨石，找不到，捞，在这个湖里捞到，但是没有一个研究人员能够很断定的讲说，这一个500多公斤的陨石跟二月的那个疑似的陨石事件有没有关联。如果根据我们的研究，今年二月的那个陨石其实不是真正的陨石啊，我们来看这个图，非常的清楚。你说它是陨石，我们看这个第一个图的后面，第一个图的后面有一个很怪的东西，从地面生出来，就是跟在它后面，然后穿过它中间，穿完以后就爆炸，怎么可能还会有500多公斤的陨石？而且这个尾随后面不明飞行是来自于地底。所以我们的结论就是说，其实俄罗斯在乌拉尔山西伯利亚地区有一个地下飞碟基地，它有一个地球的防卫系统，当来自于外太空的这些不明飞行干扰的时候，它会自动升空把它打落。所以我们的研究说，根本二月份不是陨石啊，这个非常的清楚，而且有转弯，陨石是不可能转弯的了。那谈到俄罗斯还没有，前苏联还没有解体之前，其实就在研究飞碟。为什么研究飞碟？大家都很清楚嘛。起因是因为二次大战的时候，这是我最近出的书，叫做《费城实验》，有戴玉刚帮我强烈推荐。里面就提到，当时的希特勒有研究不明飞行物体，这是千真万确。然后二战结束之后，美国跟苏联抢人啊，美国跟苏联就抢了希特勒当时的一些研究人员，那苏联当时其实就开始研究飞碟，所以苏联的戈巴契夫在1970年代接受《纽约时报》的访问的时候，他讲他已经他是 fantastic 的 weapon， 就是说不可思议的兵器，
他们要讲什么？没有明讲是什么？有人讲说电浆变器，有人叫做 UFO。可是最明显的，你看嘛，这是台湾首次曝光的图片，叶尔钦，你看，叶尔钦在干嘛？巡视飞碟工厂，有没有？叶尔钦巡视飞碟工厂，这是当时的苏联解体之后研究秘密所公布的资料。啊，这个你看，他们的飞碟的秘密工厂，很多国外的整个的报道，你看，这个整个是，结果当时的叶尔钦总统也曾经对媒体讲，发表他们对飞碟 UFO 他整个的看法，整个的看法，所以整个西伯利亚，尤其是乌拉尔山底下根本有一个秘密的飞碟基地。那我为什么这样讲呢？苏联在解体之后，美国、日本跟俄罗斯共和国曾组调查研究团体到乌拉尔山去研究，啊，结果日本人最积极，就连续出了好几本书，后来有翻成俄文，就英文只有少部分。你看这个是，莫斯科上空的奇怪的飞碟现象，那红色国家的 alien， 哦，还有这个是俄罗斯的极超场的事件的 fires， 你看这么多，啊，所以乌拉尔山从以前的先住民就开始有传说，说他们的老祖宗就时常遇到那个小矮人跑来跑去跑来跑去。就在1970年代的时候，中国刚才提到的嘛，那个智利的阿卡塔马沙漠有一个有15公分的天狼星这个纪录片的小外星人，你看乌拉尔山也找到比它大，我们可以看出来有一只笔嘛，它比笔还大，大概有50几公分左右。那这个档案是在苏联还没有解体之前，其实就拿到这些档案，但是当时他很多事情研究都当作机密都没有公布，到解体之后这个才慢慢公布出来。你看这个远比我们以前所讨论的天狼星的智利的15公分的外星人木乃伊还要震撼。那这个我们可以把乌拉尔山这个外星人的这个找到小外星人的木乃伊的事情跟他的地底基地就联合起来看，说本来远古的外星人就来过西伯利亚，然后在乌拉尔山地底下建立飞碟基地，为了要保护地球。那俄罗斯共和国有一部分是跟他结合，当有外来的不明飞行物入侵的时候，他会自动启动地球防卫系统。那今年2月15号的不明飞行物呢，就是地下防卫系统启动，就跟他后面穿过中心，就在空中爆破，所以变成很多碎片，甚至已经燃烧不见了，怎么可能还未有500多公斤的在那个高层？